打呼啊，其实也不只是大人，囡仔嘛会呀，对，现在小朋友打鼾的问题恐怕比这个老人家、成年人还要严重。真的假的？没有错啊。现在当然说，现在医学报告，尤其最近这几期的这个比较有名的医学杂志，在讲这个成人可能跟失智有关系。那在小朋友这边，其实也是跟这个除了睡觉打鼾看起来睡得很香甜之外，因为他其实他跟小朋友的注意力不集中。过动，坐在那边一直都没有定性，跑来跑去，甚至于口齿不清，学校成绩受到影响，那最麻烦就是像吴主任就知道，他们最担心就是小朋友生长发育可能就受到影响就这个打鼾问题对现在的小朋友影响更为严重。好，这本书有写啊，孩子健康拉警报，打鼾啊，它会怎么样呢？注意力不集中，造成过动，是的，然后肠胃功能不佳，会过敏。然后异位性皮肤炎、气喘，然后身体慢性发炎，而且会尿床。对，这是他在尿床，晚上睡觉会磨牙，翻来覆去，晚上躺下去枕头，早上起来是脚在枕头上姿势不良，口齿不清，然后口腔功能异常，咽喉气管道狭窄，而且会长不高，记忆力跟学习成绩不好。外公公这上好，因为家长一定会重视，对，因为未来。本来都会掉呆呆，起码别掉，对不对？我就有那个小朋友他国小1年级被当作这个问题儿童，然后他到耳鼻喉科去检查，那耳鼻喉科医生很好，说你赶快把扁桃腺切掉可能的呼吸道被扁桃腺肿大已经影响到。对，他刚好牙齿不整齐那我就帮他做牙床扩张的这个治疗那小朋友是很简单，2-3个礼拜牙床就撑开了，对，那就他的问题就改善。然后最重要是他变成资优生他国小3年级代表他们班去参加朗读比赛这真的是所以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对小朋友学习确实是有一些很大的影响。讲实话 ，H 本来也是台大的呢，从小打呼没有，我本来从小就是资优生。靠腰，我是说真的，那是不要讲，本来应该是爱因斯坦。